八九月份是土壤杀虫消毒的最好季节，用什么方法给土壤杀虫消毒最高效呢？我们采用两种方法，一种是高温闷土，用的是这种保温薄膜。用保温薄膜的好处就是能够把这个热量锁住在土壤里边，不让热量流失，四周要封得严严实实。我们的这个菜池的四周设计了一个压条来压得稳稳的，这样包裹着四周严严实实的，高温暴晒几天，土壤呢温度在中午的时候会达到五六十度，晚上的话也能够保持很高的温度，这样闷晒三五天。接着用第二种水淹法来杀虫，前几天的话高温闷土了几天，现在的话准备下雨了哈，我们就把这个保温薄膜把它除掉，然后就用水再泡几天，把一些不怕高温的虫跟虫卵呢泡死它。我们这个菜池都有三个排水孔哦，用这个塞到不给那个水呢流出来，塞住底部这个排水孔跟侧面两个排水孔，就能够有一池的这个水来淹这个土了。淹几天的话会把一些害虫窒息。我们这种菜池啊，用结构胶粘的，它不漏水，就是钻三个排水孔是有好处的，它可以排水，又可以把水呢保留在这个菜池里边。下雨的话，我们就能够收集到很多雨水了。看这一池雨水，它从排水孔会排到这个池里边。再抽水进去，让它有一池的这个水来淹这个土，淹几天的话，很多害虫都会死掉了。水淹基本上它就跑出来了，要泡两三天左右吧。九月份初秋是土壤杀菌消毒的最好的季节，因为它还是比较高温。另外的话，这些土呢，经过了春夏季的那个种植，土壤里边有很多的害虫细菌。那现在呢，我介绍的两种这个土壤消毒杀菌比较有效的，而且是高效的方法。一个呢是趁着这个初秋呢，你就是高温闷土。我们呢一般不采用晒土，晒土的话，一个是我们楼顶的这个菜池比较多，我们一共有13个菜池，一二三，这里有三个，一边也有两个，五个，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个菜池，这里还有瓜的。到秋天的话，换季之后，这些土壤得消毒杀菌再进行种植，它就比较好了。你看我们这里这种植的青菜，再用这个防虫网，它就没有什么虫了。但是有一些朋友经常问说，是不是我一用防虫网就没有虫害了呢？不是，防虫网的话，它只是防止外面飞来的这个虫害。如果你土壤本身是有虫卵的，你得在撒播种子之前呢，对这个土壤进行消毒、杀虫、杀菌的处理。我们这个两种处理方法是连续来做的，一个是用这个保温薄膜覆盖到这个土壤，经过几天的闷晒的话，很多的害虫啊、细菌啊都会死得差不多了。然后闷晒了之后，我们再进行泡水的，泡上三五天的，这个土壤里边的这些害虫基本上是死得差不多，你再用这个防虫网没有什么虫害的了。用添加什么东西进去，那么没有改变这个土壤的性质，那是比较好的一个方法啊。